สวัสดีครับ，大家好，我是 Kevin，今天是2025年8月8日，欢迎收看第312期泰国周刊。本节目由安全稳定的小地球仪 VPN、重庆益丰印象酒店、全球数字游民保险联合赞助。视频下方的文字说明中有赞助商直达通道。8月7日，泰国和柬埔寨在马来西亚首都吉隆坡签署了全面停火协议，为边境地区的和平奠定了基础。协议共有13点。包括维持现有部队部署，不再进行军事调动和增援，不对平民和民用设施进行攻击，不采取任何可能加剧边境局势的挑衅行为，互不侵入对方领空和领土，不传播虚假信息和新闻等等。马来西亚、美国和中国作为观察员参加了双方的这次谈判。虽然边境冲突暂时稳住了，但泰柬两国内部依然风声鹤唳，草木皆兵。泰国更是在全国范围内与无人机展开大战，似乎要让战争的阴霾继续笼罩下去。Kevin 会在后面的内容中为大家介绍。首先来看固定更新的泰国4成指数，时间来到2025年的第34周，位居榜首的普吉岛生活成本指数从42.4升至43.4，曼谷维持39.1不变，依然排在第二，芭提雅从36.3升至36.8，位居第三。清迈从32.2升至33.0，继续排在第四。在不含房租的情况下，一个人在普吉岛每月生活费为24,300铢，曼谷21,400铢，芭提雅19,900铢，清迈18,200铢。普吉岛市中心的单卧室公寓平均每月租金为20,800铢，曼谷21,600铢，芭提雅17,500铢，清迈14,800铢。中心区域外的同类住房租金要便宜很多，普吉岛为15,800铢，曼谷10,400铢，芭提雅11,700铢，清迈7,800铢。普吉岛市中心的公寓价格为每平米13.8万泰铢，曼谷19.2万，芭提雅9.1万，清迈7.1万。好，我们进入本期的新闻环节，先来看看泰柬边境冲突的后遗症。第一，边境冲突损害泰国旅游形象。据泰媒综合报道，旅体部5日公布数据显示，从年初至8月3日，泰国接待外籍游客比去年同期下降了6.56%，旅游收入下跌了4.22%。财政部已将今年外游人数预测从3650万人次下调至3450万。旅体部长索拉旺表示，边境冲突对旅游经济的影响有限，主要集中在泰柬边境省份。在全国范围来看，酒店客房共取消了5000晚，估计损失约30亿泰铢。在24至28日冲突期间，只有日本、澳大利亚、荷兰和美国4个国家提升了对泰国旅游的警告，另有21个国家和地区发布了一般性警告。旅游局在神奇泰国旅游舆情监测平台上发现，边境冲突影响了国家形象，有关泰国的负面帖子从6.8%增加到11.3%。而正面帖子则从33.3%下降到21.3%。另据泰国报道，长期竞争对手日本上半年接待外籍游客2150万人次，远高于泰国的1669万。同地区的越南接待外游1070万，同比增长21%，而泰国则下降了4.56%。第二，强制保险公司赔偿遇袭便利店。在上月底的泰柬冲突中，四色菊府的一个 PTT 加油站和配套的711便利店遭到严重袭击，估计损失超过2100万泰铢，至少需要停业3个月。由于业主购买的2份保险不涵盖战争赔偿，因此2家保险公司均拒绝理赔，业主无奈找到政府寻求帮助。据 KS 报道，泰国保险委员会 OIC 4日表示，边境对抗是局部性的，而且持续时间较短，应视为武装冲突而不是战争，所以2家保险公司有责任进行赔偿，而且由于事件的特殊性，赔偿速度要比通常的45天更快。在 OIC 的压力下，2家保险公司已经承认了官方认定的事件属性，将按照约定金额进行赔偿。除此之外，保险委员会还要求购买个人保险的冲突受害者寻求索赔。对于那些没有保险的受害者，他们建议保险公司考虑自愿赔偿。第三，泰国大战无人机。虽然泰国和柬埔寨达成了停火协议，边境的战事也已经暂时平息，但出于对国家安全的考虑，
泰国正在掀起一场与无人机的战争。军方和民航局不久前分别下令，在全国范围内禁止任何人以任何目的使用无人机，违者将受到严厉的处罚。据 KS 报道，8月3日晚上10点左右，芭提雅警方逮捕了一名28岁的瑞典游客，因为他正在使用无人机拍摄海滩的风景。他通过翻译告诉警方，自己刚刚到泰国度假，不知道无人机禁令。警察对这种情况表示理解，但还是提出了警告，并没收了飞行设备，随后将其释放。很多网民对这位游客的遭遇表示同情，并认为政府应该在海滩、公园等游客经常使用无人机的地点设立警示标志，提醒那些毫不知情的外国人。另据曼谷邮报消息，泰国警方周二在贝兰府一个仓库中查扣了200多件无人机设备，包括29架飞机、38个信号探测器、129支干扰枪、一辆信号追踪和干扰车，以及其他50多件相关物品。一位知情人士说，这家公司在泰国合法注册运营已经3年多，主要销售对象是政府机构。警方执法时，企业负责人也在场。即便如此，当局依然表示要调查所有设备的进口许可，并判断是否会损害国家安全。民族报8月6日刊文称，军事专家警告说，虽然泰国在柬埔寨面前拥有绝对的空中优势，但对无人机构成的威胁明显准备不足。不管是在中东还是俄乌战场，无人机都显示出了巨大的作战潜力，并已成为现代战争中的关键武器。专家批评称，泰国内阁周二批准花费195亿泰铢采购4架到2029年才能交付的施救战斗机。相比之下，最紧迫的是采购无人机、开发反无系统，并培训操作人员。在短时间内建立一支强大的无人机部队，比战机和潜艇更具战略性。第四，通灵大师预测泰柬还有大战。据泰阁7日报道，泰国知名占卜师普莱2日接受了媒体的采访。他在节目中的大胆言论惹来了不小的麻烦。普莱预测称，泰国将于今年11月或12月迎来一位新总理。这位新领导人比较年轻，名字以 P 开头，追求个人利益，会给泰国人民带来更多困难。针对边境局势，普莱预测在未来几天，泰柬还会有一场大规模冲突，而且造成的损失和伤亡会更加严重。他说，泰国目前拥有的最强武器还没有部署，但今年晚些时候会出现在前线，最终导致这场冲突彻底结束。在此之前，建议边境民众先不要回家。8月5日，2名律师把通灵大师给告了，他们指控普莱违反刑法第384条，故意传播引起公众恐慌的虚假信息，最高可判处1个月监禁或1万泰铢罚款，或者是二者并罚。律师解释说，他们并不想要严厉惩罚，只是想要警告他不要对这些敏感话题发表迷信言论。PBS 称，警察传唤普莱的时候得知，社会舆论给这位大师造成了巨大压力，他现在正在住院接受治疗。第五，泰国交通罚单升级。据泰国报道，皇家公报近日刊登了关于交通罚单新格式的公告，8月4日已经生效。今后交警针对每起违章案件将开具4张罚单，每张都有不同的用途。第一张为白色，贴在车上；第二张是黄色，送交行政罚款机构，以便将数据录入皇家警察的中央信息系统；第三张为粉色，提供给有权处以罚款的地方政府官员使用；第四张是蓝色，作为开具罚单的记录副本留存。新格式对相关的处罚标准没有任何影响。说到罚单， Kevin 给大家叨叨2句。不管是白天查违章还是晚上查酒驾，泰国交警执法的地点一般情况是固定的，而且警察的数量会比较多，至少也会有3-4个人。整个执法过程会用头盔上的摄像头记录下来。如果大家发现只有1-2名交警出现在陌生的查车点，不佩戴头盔录像，而且罚款不开罚单且只收现金，这种就有可能是出来赚外快的。好，本期节目至此已经过半，请大家订阅和点赞，也欢迎各位加入频道会员，支持凯文做更好的节目。在视频的后半段，我们来关注审计署大楼案的最新进展，备受争议的扑克禁令，以及震惊全国的华新赌狗事件，还有他信提出的黄金签证计划。
第六，泰国机场旅客服务费即将上涨。据曼谷邮报消息，交通部正在与泰国机场公司 AOT 探讨，将旗下6大机场的离境旅客服务费提升100泰铢。部长苏利亚说，泰国将横向对比新加坡、日本和香港等主要国际机场的收费标准，研究结果最快将于下个月公布。泰国目前的收费低于全球平均水平，交通部认为有必要提高标准，以确保 AOT 有足够的收入来改善机场服务，特别是资助苏万纳普机场的扩建项目。泰国民航局随后表示， AOT 旗下的机场现在对每位国际出发旅客收取730泰铢服务费，每位国内出发旅客收取130铢。这项费用通常包含在机票中，不会单独收取。为了避免对出行造成压力，民航局提议将每名旅客的费用上调5泰铢，而交通部则建议涨价100泰铢。这样一来 ，AOT 每年的收入可以增加约30亿泰铢。第七，泰国社媒办年报避开中国开发商。据民族报消息，泰国社交分析公司 Ysite 8月初发布了有关在线消费、娱乐趋势、社会关注和新兴平台使用情况的年终报告。数据显示，泰国用户平均每月在油管上花费超过42小时，其次是 TikTok 将近38小时，脸书排在第3为16个小时。TikTok 平台以1亿1400万次成为互动之王，脸书下降14%为8900万次， Instagram 增长8%达到7000万次。2025年1至6月最受关注的5大社会问题依次是经济、教育、就业、人工智能和 LGBTQ+ 群体。最热门的话题是曼谷地震，互动次数达到3.87亿次。人们对高层公寓的安全性担忧暴增407%，对低层住宅的担忧增长306%。网民对震后购买住房的4大要素进行了非常热烈的讨论。第一是独栋别墅的安全性高于公寓，第二是先租后买，第三是避开中国投资的住房项目，第四是注重开发商的知名度。此外，对公寓保险的讨论也激增了1295%。第八，匪夷所思的扑克解禁令。据泰媒综合报道，代理总理兼内政部长彭谭4日签署了一项部级命令，废除了1958年发布的扑克禁令，允许在特定条件下将打扑克合法化。他告诉记者，扑克是一个敏感问题，需要进行彻底的法律考量。政府希望在合理合法的框架中，将扑克发展为一项体育运动。旅体部长索拉旺补充说，放宽对扑克的限制不是将赌博合法化，新政策要求只能在特定的赛事期间进行扑克运动，而且必须首先成立正式的扑克运动协会。索拉旺说，几乎全球都可以接受扑克运动，泰国在这方面需要与时俱进。虽然扑克一直是博彩活动的载体之一，并存在一定的风险，但政府批准的是竞技类扑克运动，在未经许可的前提下，普通老百姓依然不可以随意玩扑克。网民纷纷表示看不懂这项禁令在眼下有任何意义，他们认为泰柬边境的局势刚刚有所缓解，美国关税的最终细节依然没有出台，国内经济形势并未出现好转，旅游业的下滑也还没有刹车，政府有一堆棘手的问题要处理，为什么现在要谈论扑克？而且还是代理总理亲自下令，旅体部长到场助威，难道国家已经安逸到了可以打扑克的程度了吗？第九，华新发生严重毒狗事件。据今日华新报道，生活在88象沿线的20多条流浪狗上月底惨遭下毒，至少有10条狗狗死亡，另有多条失踪。由卡罗琳领导的公益团体一直在实施长期绝育和护理项目，他们已经成功为该地区超过90%的流浪狗接种疫苗并进行绝育，同时提供日常喂养和医疗支持。饲养员说，最后一次看到这群狗是在7月22日晚上8点半左右，当时它们的状态良好。第二天清晨，附近居民发现了莫名死去的流浪狗，随着尸体数量越来越多，引起了地方当局和动物福利组织的关注。卡罗琳团队发言人告诉记者，兽医已经查明了流浪狗摄入的物质，但为了避免引发模仿，暂时不向媒体透露细节。他们已经向警方报案。媒体称，这是一次有预谋的下毒事件，疑似与清理附近的建筑工地有关。
但由于缺乏目击证据，案件的调查进展缓慢。根据脸书上网民发布的最新帖子，在毒狗事件后，华新多个地区又相继出现了流浪狗莫名死亡的情况。第10，审计署大楼案23人被起诉。据泰媒综合报道，泰国检察机关7日表示，已对328审计署大楼倒塌案的23名嫌疑人和法人实体提起诉讼，其中包括易泰发展有限公司 ITD 负责人和一家中国企业的泰国分公司。检方发言人萨卡森说， ITD 总裁普雷姆猜和时局泰国公司总经理张传令及其他20多人被控违反建筑法规，并因疏忽造成人员死亡。一些嫌疑人还被指控伪造工程文件。经过初步调查，设计和施工缺陷是审计署大楼倒塌的原因。之前工业部支持的建筑材料质量问题被暂时排除。泰国特别调查局表示，本案其他方面的调查仍在继续，其中包括涉嫌串谋投标，可能涉及多达70名政府官员。今年5月，普雷姆猜和张传令等主要嫌疑人已被警方逮捕，但他们否认了所有指控。媒体称 ，ITD 和中铁时局泰国公司没有回应路透社的置评请求。第11，入室盗窃，4名中国人被捕。据泰媒综合报道，一名加拿大女子近日到南武里府警察局报案称，在出门度假期间，家里的保险柜被撬，损失约160万泰铢。警方调取监控后发现，4名嫌疑人晚上7点翻越围栏进入受害者家中，10点左右完成作案，原路返回。8月5日，警方在曼谷的一个出租屋内逮捕了所有嫌疑人，并查获了8部手机、3辆摩托车和2块名表以及大量外币现金。警方在初步调查后表示，这群中国游客长期频繁出入泰国，有可能参与了其他犯罪活动。他们将被指控合谋夜间盗窃，其中1人还因签证已经超期面临额外处罚。第12，芭提雅便利店发生持枪案。据曼谷邮报今天刚刚发布的消息，周五凌晨刚过，一名35岁的亚洲人持枪闯入一家便利店。工作人员说，该男子进店时情绪十分激动，他说被中国人跟踪，很可能会伤害他。警察赶到现场后，迅速封锁了附近地区，并在翻译的帮助下立即展开谈判。经过2个多小时的努力，嫌疑人走出店铺向警方投降。芭提雅警局局长阿纳克说，该男子原籍韩国，现在拥有中国国籍，现已被警方拘留，接受进一步调查。没有人在这起事件中受伤。关于该男子的动机，警方怀疑与当地的诈骗团伙有关。第13，他信呼吁推出黄金签证。据曼谷邮报援引彭博社消息，前总理他信最近在演讲中表示，为了提振低迷的经济，他建议政府启动黄金签证计划，让富有的外国人成为长期居民，同时呼吁泰国机场公司 AOT 提高旅客服务费。他信表示，每人支付100万美元即可获得黄金签证，估计泰国可以吸引60万人，并带来数千亿美元的经济效益。作为回报，黄金签持有人将获得在泰国购置房产的权利，这将推动房地产行业的发展。在机场服务费方面，他信建议从现在的基础上提升40%，即每人300泰铢。这样的话，每年就可以创造400亿泰铢的额外利润。许多外国网民评论称，泰国的黄金签证和经营签没有可比性，100万美元约合3200万泰铢，如果办理20年的经营签，这些钱能用100多年。还有个别网民建议他信注意身体，不要总是给政府提议，更不要整天盯着外国人的钱包。好，以上就是今天的全部内容，谢谢大家收看，也再次感谢我们的赞助商，免费用3天的小地球仪 VPN， 重庆易丰印象酒店，全球数字游民保险。大家也别忘了点赞、订阅以及加入频道会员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